热水灌洗我的身体，那水真的好烫好烫，我求他们，可是他们听不懂。我一直在唤着你的名字，我一直希望也许你还是爱我的，哪怕只有一点点。那么也许你就会派人来救我，那么也许他就不会死了。我知道你后宫佳丽三千，可我与他们不同。我曾经为你浴血奋战，为你打下江山，我是你的皇后，更是你的开国将军。我不求你独宠或者偏待，可你竟然为了另一个女人把我献给敌国。你明知道他们对我入骨，我现在什么都没了，国家、尊严、孩子。你看我现在这样还能活多久？叫我干什么？干什么？换作今生的陪伴，悠悠时光每年不放难舍难忘，此情未央。时光绵绵不放难舍难忘，此情未央。